把美国的那个不知道哇哦！不是那个拿破仑，是意大利的拿破仑。他们店在后山底站，然后上面有他们的店名 QR code。做烂了呀！我刚讲够直接了。面包，突然有一天起来就不想吃。面包是我们过来学的。这个也是一个经典的意大利特产。像全套会用一些，今天是用尼可塔 cheese 搭配。对啊，我都大根青椒带、万椒带，这都不能吃。